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雷哥啊。这个云中君的语音台子已经出来了，它和瑶是有互动的。今天我们就来欣赏一下瑶和云中君互动的语音台子，还是比较好玩的。要把梦藏在树叶里，不然梦会坏。把每片叶子从头到脚搜一遍。昨晚我偷了你的翅膀，在天上玩了一圈。东神说，谁在捣蛋就把他的鹿角割下来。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什么小鹿女啊，一定是世界上最不可爱的孩子吧。世上所有不可爱的人都归我云中神君管。有的神住在天上，有的神住在蘑菇里，有的神明住在你我的目光中。羁绊无影无踪，藤蔓一斩就断，记忆触手可及，蓝天延绵不绝。我已经洗过脸了，真的。我梳过头了，还吹过了。来，美丑共舞。别赖着人家好吗？阿瑶为你痛哭。这不是死，是回天上。别难过，我只是睡一觉。